空虚了，在新结果这节课你也用不到。来，那个小本拿出来。好，小本。因为我这节课要上课。来，小本的。小本的笔记本拿出来。对。俊志还在吗？俊志还在吗？不是我的俊志的小本还在。在，没关系，不好意思。好。哎，你家也有啊？我的小本都没了。我的小本不在。来，所有人应该算这道题。老师，我的小本。请把它依次分解。我忘记怎么分。都可以吗？请把它依次分解。我忘记怎么分解。没有，我在学。这一套都有用。那只掉下去了。宝宝它是什么？它是毛怪，毛怪。滴血怪呢？这个是血怪。血怪。没关系啊，我们上课是好伙伴。好。安迪。佩珍，上好吗？我快送了。上好吗？这题应该用什么方法算？应该用这种方法算。里面回答问题，做考发现。我要跟你沟通一下。他都恭喜老师，你跟今天跟他沟通。这不是第一次呢，然后经常给我这样子呢。他已经常对我们老师这样子。有啦，伊拢来安尼啦。这是一个坏习惯，真的。老师都把他带去坏习惯呢？对。老师有没有让你讲？他应该使用什么方法？你会使用什么方法？十字交叉。其实所有的十字交叉法也成立，也就是回推回去原来的想法而已。安迪，你写出来了吗？算。算。不要问。安迪，你下课要找。下课要找。同学注意哦。你写上好了吗？如果你觉得这里对你来讲很简单，老师有一半应该是简单。一半而已，一半。对啊，重点没有好好啊。好了吧？一般就只有我。如果你觉得困难，就赶快把握机会学习。如果你觉得困难，认真的去想教会的东西。你
写的那个东西会跟我的题目相对的，自己检查一下。有的东西我帮不了你，自己要用心，自己检查一下。你进前高，身体放高高的。来那个林姐上去啊。东西很轻松，所以你可以用比较随便的心态在学，学得很扎实。就会感觉上好像学会了，事实上都没有学到。这一题就是一个最好的经验。当你完全不知从何下笔的时候，你要认真的想，为什么我也没有办法下笔？在别人跟我们下笔的时候，为什么不晓得该怎么下笔？这要怎么办呢？首先他是会的，首先他是会的。这个看到你这样写，超难写，是会的，会的人会这样子写。像我刚刚在看嘉颖的是在的在什么时候？这个你们曾经会，为什么有的人会写不出来？记住一个学习东西嘛，学习东西态度非常重要。做学务是很严谨的一件事情，会轻松，是随便的话你就学不了的东西。花了那么多节课，从上个礼拜到这个礼拜在讲意思要讲。首先，它错在哪里？这个负15，这里让你负15没有错，可是这两个乘起来是负15。然后如果依照它的写法，这是负6，这是负5，两个相加应该是负11。可是它只要调整一下就变对。这个差量，负3乘以负5乘以3就会等于负15，就真的是负15。这两个乘起来也真的是负15，然后这乘起来是6，负10。这个东西你要写完整，不要少。这两个乘起来6，这两个乘起来负5，注意你们自己的写法。然后这两个加起来就会得到1，因为是6跟负再做加号，就会变1。如果你刚刚是刚刚的负号在下面，正号在上面，你就会变负6加5。上面算出来是1，下面看到就是4。然后把它写好。因为这个方法可以贯穿所有第3章的题目。如果还不会的，赶快找同学找我。
找我是最直接的，找我是最快的。这个是加什么？好，因式分解。因式分解，你看它那4个字，你看它那4个，等一下，我还没写完。来，你写到这边就没有再写的解决手。那应该要写到那里才对。这样算做完了吗？还没有。你要怎样？你要告诉我说答案是什么，对不对？答案是什么？2x 是怎样？减5乘以什么？x 加3，那个1可以省略，但是要写出来让自己比较清楚，是一个好习惯。到这边才补，到这边才补。所以就是说，那天跟你们讲的，你如果看到那个4个字，跟你讲说题目要因式分解，你最后的答案一定会剩下什么？一定会剩下什么？一堆的乘法，一堆括号，这样就做这是乘法。好，再来，请把它因式分解。第2点，我在帮你们复习了。因为前几节课我们谈的题目确实有难度，因为同学会问的题目都是进阶的，那你学起来会觉得辛苦。但是如果你那个都会，这个概念是一样的，只是它符号多，会让你觉得比较困难。事实上，那个整个解题的策略是一样的，你要去感受到那个东西。以上我们写到这两个程序。不是，中间消掉，中间留着，也就是说，这2个乘起来不是绝对不会的。这个答案应该是错的。指甲很干净，可是还是要剪。通常看到长指甲的人，指甲会很脏。俊智算是另类。字哦，写大一点，不要写那么小，不用擦。下次写的时候写大一点，好，大气一点。对，注意啊，我会痛，我看到辛苦。我现在写的这道题目跟刚刚那道题目就差了一个东西，就是字母解释不见。这样不错。策略正确，注意这2个乘起来，你这个放2个是这边再放2个，你这个后果都要放上。这个是你的，这个是你的，这个要放这个，那这个是什么？自己错过，这2个乘起来是2x平方嘛？这2个乘起来是负2x。再来，这2个交叉，首先这2个跟这2个乘起来会有4个东西，你知道吗？它是4个东西，一个是这2个
乘起来2也不是平方，一个是这两个乘起来的话负也不是，再来还有一个中间是一个负2也不是，再来是一个负也不是平方，有机会最后得到它吗？对自己的答案有信心的，请举手。对自己的答案有信心的，好，放下。这就是要让你们清楚一下。那个佳敏上来写一下。你在算的，佳敏算的非常好。那个知道的人哦，帮不知道的人帮他看到他的问题在哪里，不是直接教他怎么做，教100遍也没有办法学会。首先他知道这一个是由这个摆上去，这个是完全很有自己想法的写法，因为我不是完全这样教，这看得出来他有自己的想法。这一个从这里放下来，这个从这里放下来，然后我为了得到这两个，为了得到只2个，所以是做2次乘法而已，不是就2次乘法而已，有2个空格而已，所以2次乘法。2次乘法的话，就是上面2个空格，下面1个空格，才2次乘法，1次、2次，刚好是那边的一半。这个是那个的半套而已。这一个乘以这一个，再乘以这一个，会得到2个东西。这个如果写整齐之后，会得到-15跟6x，然后另外一套，另外半套是这一个。对不对？也就是说，我刚刚这道题目的出法只有半套的出法，那这个半套的出法就叫做提出公式。提出公式在哪里？这个位置就是要放公式的位置。那这样写有什么好处？好处就是在你会从这里去抓他们2个都有的东西，你会很自然的去抓他们2个一样的东西，你会不知不觉的去抓到更衣室，你都不知道，因为你知道这里面有相同的东西，就会把一直丢在这里。一开始丢在这里之后，你就会想办法，这2个乘起来要变1，所以这里只能放1。这2个乘起来必须要变这个，所以这个空格只能放2x。所以最后的答案，教你答案你写，来上来写。你的答案不下，答案不下不知啥，答案会下，好好的写好。这2个题目通通都可以用十字交乘法做，可以。而且他不错，我刚刚跟他讲说他字写太小，他马上把字写得大大的，但是不能写得比我们大。写前面、写后面都没有关系，都没有关系。是利用这2题要修正你的一些想法，确定一下你是不是真的会。不会的赶快，不要小看基本，不要小看基本，基本你才要用心写，基本你用心写，困难题会很自然解决。那比较快的人会直接这样算的。直接这样写而已，你开始提出来2也可以这样子。那我不觉得这个比较慢，不觉得这个比较慢。这个写法叫提出公式，好好的写好。这个叫十字加乘法的提出公式。这个的位置就是放公式的位置。
感觉一下，所有的题目都可以用十字加乘法算，你要去感觉一下。所有的题目，我们班应该目前我看到应该卷了，我们班是副，很会使用十字加乘法，连分组分解的都可以用十字加乘法，连分组分解的题目都可以用十字加乘法，因为确实很好。现在是我们的实力在讲来，3乘以4等于多少？这个就是把3跟4乘起来得到一个答案，所以这个12是3跟4的乘积，我们把它乘起来，乘起来的那个积我们叫做乘积。但是如果我倒过来问12等于什么，你会想什么？你会发现有1乘12，还可以吗？2乘6，3乘4，4乘3跟3乘4，我们先把它看一样，还有没有？分数，根号12乘根号12，就像-1乘-12，-2乘-6，对不对？或者是甚至你可以说11分之12乘以11，这样就可以。可以，但是我们这些先不管它。我们谈这个就好，因为我们要谈。你会发现，如果3乘4对你来讲简单，逆推的时候就没有那么容易。十字加乘法需要的就是这个能力。这边如果给你12，你推回去的时候，你会去尝试答案，对不对？你不可能一试就得到答案。就像刚好看加，你一再在尝试，他算了好几次。你再来再尝试，因为你12，刚刚你们是15嘛，你15丢回去可以是-15，负15丢回去可以是-1，15，可以1，负15，可以-3，5，可以3，负4种。了解在讲什么？我哪知道他题目刚刚是怎么乘过来的？直接乘过来这个简单，推回去困难。这是挑战的所在。十字加乘法需要的就是你要有这个能力，对不对？要有逆推回去的能力，对不对？那这个过程，同学，我把12写成3乘4，这个过程我在干嘛？我在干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我在找因数。我们先讲整数的就好了，那个分数那就不管。12分解成3跟4，我是在找它的因数。你在找什么？可以把12分光的数字，可以把12分光的数字，不是只有3，也不是只有4，有2，有6，有1，有12，懂吗？那我可以透过3跟4把你给分解掉。我要把12分解掉的方法，不是只有3跟4。你们在那个逆推的时候，下面如果这里有个12的时候，你逆推回去的时候，你要把它分解掉，对不对？那分解掉的方法不是只有112，不是只有26，还有34啊，还有-1、-12，这些都是要把它给分解掉。先把这个写一下，从3乘4过来，从12逆推，自己写一下。有些同学一开始有很好的习惯，不会拿黑板自己抄。那不是叫你不能看，你不太懂就看，还是看不懂，那只好先抄。那如果你自己写完之后还要再跟黑板对，一定要对，因为你很可能刚刚写的东西跟黑板讲会有出入，还是要对一下。写好写什么呢？3跟4叫做12的因数，12叫做3跟4的公倍数。对，讲清楚一点，应该讲公倍数，因为它是公用的，它是3跟4公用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因数倍数不是单独来讲，不是
单独来讲，我们就讲用三四因数，这句话没有意思。三四因数，什么叫做三四因数？这句话没有讲出道理。你要讲说3跟4是12的因数，这句话才有道理。直接讲三四因数，这没有道理。你要讲说3是谁的因数，就等于在讲3可以把谁的分掉，可以把谁分得光光这样子，可以把谁给整除，那个才叫因数的感觉。我可以把谁整除？3可以把12分掉，3也可以把15分掉，3也可以把18分掉，可是它没办法把20瓜分。了解我在讲什么？如果20要拿来给3分，分不干净。20盘我分给3个人，分不干净，所以3不是它的因数。所以讲因数倍数讲的是我是不是你的因数，我跟你之间的关系。所以一样的道理。请你试着去写什么是因数，你去讲3跟4跟12之间的关系，用因数倍数来讲。不行。3跟4是12的因数，这个要用因数来讲。用倍数来讲呢，12是3跟4的公倍数。公倍的倍，倍数的倍的它不是如果只是倍呢？哦 ，time。对。three times 3倍 ，time 好像是一个。对，但是它也有倍数，就倍的也就是倍。3 times 包4 times 3倍4倍，我有资格吗？是有资格的，我没有教过。好 ，OK， 再来。刚刚我们不是有写一个东西，就是 x 加3吧，2x 减5，对不对？我把这一个乘开来，会变什么？2x 28加 x 减15，还记得刚刚那个题目吗？这个叫做把它们两个乘开来，对不对？就是把它们两个乘的答案把它给怎样展开，所以这个过程叫什么呢？我把你乘起来的答案展开来，把你们相乘的东西展开来，这叫做乘积展开，跟3乘4等于10是一样的道理，一样的道理，去比对一下，但是比较难。但是如果我倒过来写，就难了，对不对？这个就叫做因式分解。来把这个写一写，这个就叫做因式分解。也就是说，请问一下，你怎么讲因式呢？你怎么讲倍式呢？为什么会讲因式倍式？因为这些都是多项式，这个叫一次多项式，这个也是一次多项式，这个是一个2次多项式。它不再只是一个数，因为它是一个算式。其实多项式是一个算式，因为它是一个算式，它不是单纯只是一个数字。像这个很单纯，它只是一个数字，所以它有说它是因数这样。可是这种形态，它就不再只是一个数字，它是一些数字来做一些计算，写出了一个算式，写出一个式子，所以这种是一个多项式，是一个算式。那我就会讲说，这样的算式，我们可以讨论它们之间有因式、有倍式关系。那你可以模仿刚刚的讲法来写，什么叫做因式，什么叫做倍式吗？你会写说谁是谁的因式吗？你会写说谁是谁的倍式吗？都不会讲呢。
模仿刚刚的想法写看看，在底下。你有问题，随时都可以提问，问自己、问旁边、父母都可以。但是有时候叫你们解题的时候，不要那么急着叫别人告诉你，因为你这样就被自己剥夺了可以自己想到的机会，太容易得到答案，就没有机会可以想。所以我们会怎么讲？我会说 x 加3 2x 减5这两个，因为可以把你给分解开来。我这两个可以把你成功的分解，所以我们两个是它的因式。那么你就是我们两个的公倍式，这两个是一样的道理，只是一个在谈算式，一个在谈数字。那你们这次段考的重点，上次段考的重点在上面，这次段考的重点在下面。可是上面不会，下面就不会，对。再来哦。7倍放大，那这个就要跟着怎样？7倍缩小，对不对？7分之1倍缩小，这样才可以保持相等啊，对吧？可以吗？所以这边就要7分之1倍缩小，也就是说7x加20，7分之2x，7分之2x减7分之5。也就是说，这两个也可以把它给分解掉，不是吗？注意我在讲什么？我刚刚说这两个可以把它分解掉，对不对？现在连这两个也可以把它分解掉，因为你可以，我可以写成这样：算式允许分数小数的存在，算式多上式。刚刚我们讲的那个12×3式。我们只允许整数的存在，这边允许分数的存在，所以我可以说你分解成这样啊，我也可以说你可以被这样子分解哦，所以这两个也是它的什么因式哦。所以请问一下，你没办法创造跟我不一样的因式吗？你可不可以创造一个2个不同的因式跟我黑板上的不一样？不可以。我先把黑板涂上去，创造一个跟我黑板上不一样，一样可以把它分解掉。你知道我刚刚的策略是什么吗？我把它怎样？7倍放大，另外那一个就要怎样？7分之1倍缩小。啊，那你可以怎样？2倍放大就怎样？2分之1倍缩小就好了，不是吗？那你要放大几倍，缩小几倍，不是随便你，只要放大出去之后再缩小回来就好了，就好了。所以你要写出2个不同，跟我这边黑板上不同的因式，太容易了吧？同一个式子，
我没有改变它的。这个是在做乘法，在讲倍的东西，在讲倍。9乘7，先放大9倍，再7倍放大，最后放大的倍数是63倍。那如果我把这个数字放大2倍，那如果我要保持它的相等，我一定要记得还要再缩小范围。放大9倍，再放大7倍，最后变63倍。那如果我说我想要先把9放大9倍之后，我想要先放大2倍，但是我最后还要再放大7倍。换句话说，我一定还要有一个缩小的过程，所以我可以中间有一段是放大2倍之后再缩小回来，自己玩好，开心的。2倍放大再缩一半回来，那不就等于没有做？对。可是这样子的话，我就可以把我的放大倍率拆出去，感觉上就是我先放大18倍，然后呢再放大7/2倍，这个效果跟你放大9倍跟放大7倍的效果是一样的。在保持相等的情况之下，这一个放大的时候，这一个我把它缩小，最后合并起来的放大倍率跟原来没有改变，因为你7倍放大之后1/4倍缩小了，所以我不一定要7倍啊，随便我，对。那也就是说，请问一下，请问它的因式有几？无限多，写过来，要有几个有几个，要有几个有几个，所以呢，我们会这样子写，它的因式呢有好几个人啊，好几个呢有，这边如果 a 倍，另外一个就把它 a 分之，然后呢 a 可以是任何数，除了A 可以是任何一个数字，除了什么？等一下，除了什么？除了哪一个不行？除了哪一个不行？0不行。为什么0不行？因为你0倍之后，这个就变成什么了？就没有东西的，懂吗？就没有东西的，所以0不行，其他通通都可以。你的问题，赶快去，赶快去。我应该尽早回答你。我以为你在问数学问题，然后就不好意思，开始。我一直以为你是要问数学问题，所以我在这里。所以身体健康很重要。身体不舒服不是一件好事的事情。像他生病就难过好几天。好，来好好的写好。所以因式写不完。背式呢？你觉得一样的道理？背式也写不完。对，我只要它的任何一个 k 倍一样啊 ，k 不要是0就好。但是它必须是数字啊，它是一个数字，这个观念很重要，因为有时候题目会这样子考，你要小心。好，那一般而言，我们的因式会写这个跟这个，不会那么自找麻烦写这些东西有的没有。但是你要知道，这些都是它的因式。请改成
但是他如果题目分解到后来是分数，你就写分数。好，再来，我要讲什么？好，再来哦，考你哦。3x2次方。请问这一个是不是它的因式？来，题目写上去，然后想办法。你会怎么判断？我只是让你判断，那你判断你会用什么方法？它是不是它的因式？好，写出来，我看你能够写几个。看你能比我厉害，比我厉害，我就等一下马上请你吃糖果。5颗没有问题。10颗，太多了，谢谢。还因为就是没有，所以x 加4是不是上面那个的因式？你会用什么办法？你可以想到几个方法，很多个，马上写。先写办法就好，先不用急着算，先写办法，先写办法，然后你留空格，了解吗？先写办法，看你能够想出几招。真的，看你可以想出几招。先不急着算，你先想办法。你有几个方法可以解这道题目？我现在只是要想要判断而已嘛，对。所以你会用什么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？这样。先不急着算，先告诉我你打算会用什么方式去解决这个问题。我们刚刚谈因式，我们谈倍式嘛。国小谈或者是7年级谈，现在他们这一次段考要考的因数、倍数。你们现在在讲因式、倍式，他们这次段考要考因数。你要给我的东西。好，现在去准备。